首先，我们打开剪映 APP， 点击加号，开始创作，点击右上角的素材库，我们选择黑白场中第3个透明壁纸添加进来，点亮这个透明壁纸，将它拉长。这个长度没有规定，我选择16秒吧。然后时间轴返回到最前面，点击返回键，点击下方工具栏中的贴纸，我们在放大镜这里输入麦穗，点击右下角搜索，然后在这里添加一个自己喜欢的，双指放屏幕缩小一点。完了之后不要关闭，点击删除麦穗，再输入2022，点击右下角搜索。这里有好多，添加一个自己喜欢的进来。这里还有个时钟旋转的，添加一个。关闭打勾，我们先调整一下它们的位置，将时钟拉到旁边，点亮麦穗，然后点亮2022，缩小一些，正好将它放到麦穗的这个上面来，形成一个圆环。再点亮这个时钟，放到右下角的位置来，让它在这里旋转。然后时间轴返回到最前面，点击添加贴纸，点击收藏。这个为了节省时间，我把我需要的都放到这个收藏里了，全部添加进来。打勾，然后这个缩小这个虎，点击右下角缩小，将它放到这个时钟的旁边来，因为我们2022年是虎年。再点亮这个文字，放到左下角的位置来，缩小一些。再点亮这个花朵，缩小一些，放到文字旁边来，不要太大。然后我们点亮这些贴纸，全部拉长。完了之后，将时间轴移动到最前面，点亮左下角的文字，点击动画，循环动画，选择旋转，将时长拉满，打勾。点亮小老虎的这个印章，点击动画，循环动画，旋转，将时长拉满，打勾。然后点击返回键，再返回一次，点击下方工具栏中的画中画，新增画中画，点击右边的照片，导入一张美女图片，添加进来。这个图片可以添加我们自己的照片，双指放屏幕缩小，放到这个麦穗中间来，向左滑动工具栏，点击智能抠像，然后继续向左滑动工具栏，点击蒙版，选择圆形，双指放屏幕向外面扩，然后再拉一点点羽化，这个要掌握好力度，再往回缩一点，就拉出这个朦胧感就好。打勾，然后将这个人物拉长，人物大概拉到10秒的位置，然后时间轴对准10秒的位置，往旁边来一点点，看不到人物就好。在这里点击返回键，点击文字，新建文本，我们在这里输入新年快乐，点击中间靠右边的图标，我们进入样式页面，给这个文字选择一个自己喜欢的字体，我选择这个古典体，然后点击样式，选择一个颜色，打勾，我们将这个文字拉长，拉得跟整个视频一样长。
然后时间轴移动到这个文字的中间的位置，点击分割，我们点亮前半段，点击样式，点击动画，循环动画，选择最后一个翻转，将时长拉满，打勾，然后点亮前半段，时间轴放到前半段文字的结尾处，添加一个关键帧，时间轴移动到这个文字的最前面，双指放屏幕缩小这个文字。在我们缩小的时候，前面会自动加一个关键帧，然后时间轴向右边移动，移动到后半段的1/3的位置，在这里添加一个关键帧，时间轴再移动到这个文字的末尾，双指放屏幕放大这个文字，然后我们返回看一下这个文字的效果，从这里开始，很有新年的那个味道。时间轴返回到最前面，点击添加贴纸，我们在放大镜这里输入烟花，点击右下角搜索，添加一个这个，在这里点亮，点击右下角缩小，将烟花放到左上角，点击一个复制，再拉一个到右边来，左边右边各放一个，然后我们再选择一个这种爆炸开来的，关闭，打勾，点击左下角复制，一个放到左边，一个放到右边，看一下，这个就要大一些好看，将烟花拉长，然后时间轴返回到最前面，点击返回键，再返回一次，点击音频，点击音效，我们在放大镜这里输入烟花，点击右下角搜索，然后添加一个这个过年的烟花，感觉就出来了。后面多余的部分点亮这个音效条，点击分割，点亮后面部分删除，然后再点击音效，添加一个过年了，点击右下角搜索使用，这个过年了不够长，我们点击复制，后面多余的部分时间轴对准视频结尾处缩进来，再返回，点击音效，还有看看有什么，然后添加一个倒计时，再听。在钟声响起的时候，大概8秒处，继续点击音效，在这里输入钟声，点击右下角搜索，点击使用，然后点亮这个钟声，点击音量，调到最大，然后时间轴放到这个新年快乐前面，在这里点击返回键，点击特效，画面特效，点击氛围，我们再添加一个彩虹射线，打勾，点击作用对象到全局，将时长拉满，点击返回键，点击画中画，点亮这个画中画人物，点击动画，点击入场动画，向左滑动，我们选择镜像翻转，将时长拉满，然后我们时间轴返回到最前面，看一下这个视频的整体效果。喜欢我的视频，点赞、评论、收藏、转发加关注，谢谢您的收看。